感觉你的魔女之家音效好像有点不一样，是 DLC 吗？魔女之家音效好像有点不一样。看啊，魔女之家是 Steam 买的啊。上锁了。东西都是这样子。哦。有一次他妈超级掰！我以为会有蔡英文的，谢谢了。超小。超级掰！怎么那么多超级掰啊？干，不要吓我！我就知道是这里。你看，你感觉我就是这个游戏。什么小啊的天才？这个 AD 不该死了。打不开。你用死来代替是不是？好，我们这边先出去。做康自杀了！完啦！大哥，你不要给他刷，你不要给他更新。哎呀，我就知道这个镜子会吓我。恐怖游戏玩多了，怎么会这样？哎呦，做康！队友他要 carry 一点行不行啊？我拿绳子给你，不是说你要把书绑我吗？按照你是共主对抗赛压哪一边赢？阿伟三冠伟2-0啊！三冠那边2-0，三冠那边2-0。哇，消极什么也不够。你输出一下行不行啊，美女？有了！靠呀，我就觉得你可以的。再拉一下。nice！ 好听的声音。来你清理，我现在身上没有什么道具，不要乱捡啊！冲啊小，哼，有点丢死人了。哎呦，青蛙，跑得好快哦！比利，眼睛超过刀干嘛？靠腰嘞！然后我是不会玩这个游戏的低能儿一样靠腰，我没有走到那边干你鸟去开门的击败。有要吗？有，怎么样？一点点的给你就好了。好啦，给你的啊。好啦，给你。没有啦，那个影片，啊，你没有那影片的恶意剪辑的啦。吸的吗？啊，就是没有那个影片，没有吸的吗？我操，里面关 Toys 啊！我操，怎么了？没有啊，我不知道啊。靠，不要再送卡萨丁头了，好不好？我真的会受够你们嘞！美女，不要思念代替我520，看谁都520，谢谢520。不嘎乌啊！怎么了？啊！要干嘛？啊哈！怎么了？我中了2枪！干！要帮他开直播吗？